嗖裂开。哦，你还居然是啊！我猜了。哭啊！我们这要选 AD 了啦，我们没有打野角可以玩啊，靠背。你这死哥蒙多嘛，我觉得蒙多有点孤儿的角色，赵信也 C 不了，哎，哎呀，哎，好烦啊，真的没有打野角啊，哎呀，好烦啊，我们还需要一支至少还要个男枪或夜曲之类的，死哥不点捡 CD， 不，你说这个对不对？绝对不要，死哥这个吸血对于中后期的刷怪还有打团的血量都会维持得很好。你如果要玩这个，我是不太建议啦，因为他中位猎人降大绝 CD， 对不对？可是死哥的大绝你不要把它想成是免洗大绝，就是看到人头啊一下，看到人头啊一下，死哥大绝有点偏向炸一波啦，对，而不是倾向于哦我一直有大绝可以炸，会点中位猎人的草人跟夜曲。因为大绝 CD 快，可以一直开，一直开，一直开，一直开。可是死哥大绝是拿来尾头，不是拿来开团的，所以他要一波很痛，而不是可以一直炸。打努努绝对不要冲啊，我们反而要守他，他可能会一等进攻或者吃我红，但他吃我红对我来说没影响。不太行，他吃我红会蛮炸的，但好像没什么办法，因为我们中路是个垃圾兵鸟，对方是一个很强势的喷身，所以我说是这个努努啊，我一定开死哥的鸟，再把他红克掉。现在理解一下他的位置，他现在有可能已经把鸟秒杀在吃蓝了，他可能快走到蓝了。啊！那照理要点出啦，他们刚刚正在想努努的位置，不然点错了。努努。逼了 up 烧，哎，逼了 up 烧，裂开，哇哦，哎，西塞基，没死，干，翻身来了吗？支援支援支援，我这个血，哇，我要出赛了，我自杀，我自杀，操你妈，跟你娘！哭啊！哭啊！好烦哦！我明明屌虐他，我还要小弩哥，小弩哥没闪呢，小弩哥。嗯嗯，不要撞我 ！Yes， 死不了，死不了，死不了，死不了。你不是要闪现 A 我吧？你不可能闪现 A 我吧？丢一下，嘿嘿嘿，很舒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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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暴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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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恰罗恰恰思密达，哇，小雪人发飙了吗？我刚才炸到六级，六级帮他炸，这是唯一解，因为我们现在没有魔量了。哇，没六，没事，来 cover 他。努努要自杀吗？缓住了，缓住了。去吧，裂开，裂开。看，又有 TP， 又有 TP。等下，我 R 可以补，我可以 R， 我 R 可以炸死他。白了，翻身，傻屌。呼呼，裂开。哦，你还居然死！啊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还一个，还一个。哎、欸，冰块，冰块，冰块。啊！Trip Pocket， 这兵我帮你推。你看卡米尔，你有看到卡米尔的动作吗？卡米尔直接转中。可是这路福孤儿会做什么？拼拼拼拼拼！路福孤儿会这样，他会拼我推。他说不准吃这波兵，这波兵我的。然后等他走到的时候，兵已经被 这大波兵推光了。这就是韩服高端跟路福孤儿的差距。告诉你们什么叫做打野差距，在他脸上干！哎、欸，喂喂喂喂喂喂喂！干嘛网路裂开，在他脸上干嘛？在他脸上反他野啊，靠呗！又是一波极限反蹲，踢他踢他，没了，努努直接裂开，海角伞，我们法穿鞋加黑书要多少钱啊？2500，要3200，这边刷完刚刚好。或者有一个人头让我 R 一发，干 bug， 删除没有血条，哇，死了，
都不用看就知道，这就是打野的直觉。刚没有血条，我都知道铲除要死啊。哇、欸，我处理兄弟，裂开法术 ，OK， 完美算钱。我刚刚先炸，然后再补黑书的伤害，再卖水拿把钻血，跟鬼一样的操作，直接吃龙吧。哎，你在哭哦？我是看不太懂在干嘛，他以为自己扛得住我的伤害，好好笑、哦。啊，哥你看一样思密达。裂开！哦哦，你还踢他哦，这么凶哦，凶狠啊，兄弟，我极恨有条理。哎，哦呦，逼了一个大，裂开两发，嘿，半血，好，好，全死光，不要跳我，求你，求你，求你，干你娘！完了，变孤儿，我变孤儿了。我、哦、好烦，我大姐，啊啊！那位置看到我干，对不起。郑重的向聊天室以及所有大众道歉，对不起，下次我不会在那种地方开档了、啊。不好意思，我826、欸，我觉得我玩的还算不错，就是刚刚那波大绝可能有点浪，你要说浪也不合理，比较贴切的说法是呢，我那个大绝太激进了，我非常积极的想把对面炸残拿跑，我为了团队牺牲。不要瞎掰好吗？这韦恩没有大，没有隐形可以用啊。他等一下吃到一发冰块，就是得下课。哎，冰块好吃啊，天气很热，消个暑。消个暑，兄弟，哎，裂开，消暑一下。哎，努努，是不是想进来抢、啊？想进来抢，给你抢啊，给你抢啊，这没杀，我就杀你啊，我就杀你啊，我就杀你啊，裂开喽，裂开喽，哎呦还在扭，还在扭，哎呦还在扭，哎呦，哎缓到了。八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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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没差、啊。那小龙真的可以给他、啊。我们又不是要打四龙节奏，你看，我们刚刚龙拿到也才二龙啊。我很欢迎他跳下来自杀。睿智的雪人非常聪明的判断，然后直接放大龙，抢小龙放大龙。你看这智商。职业选手与一般玩家的区别是什么？我能看见五分钟后发生的事情，而他们看不到。他们只看得见眼前的利益，只看得见即将发生的事情，他们看不到未来。叠书哦，叠你妈！我这是叠你妈！不可能叠书哦，叠书要我有叠界当基础，直接合成十层才有意义。你从零开始叠，你在闹啊？不是说，哎呀，这主播好怂啊！妈，这么顺风都不敢买叠书啊！观众就是想看你买叠书凶一波啊！你都不敢买，这么怕输是不是啊？对，对我就是不想当孤儿。你看，你看，这样我需要叠书吗？这样我需要叠书吗？哎呦！哦啊，你还是死了怎么办？啊，如果你还是死了怎么办？可怜，根本就叠书啊！你看我大面具，我刚面具叠满，补一个 R， 多痛！我一边 QQ 跟缓墙拉扯，开个一趟，我直接多额外10%伤害，比起凌晨叠书，请问你们要哪一个？结果让我刚好杀到两个人，哎、欸，杀了一个人跟一个助攻。我买叠书会多60% AP， 结果人是该买叠书啊，但你如果买叠书，搞不好你杀不掉那两个啊，你懂吗？哥就是这样打着他们，一堆近战手啊，来来，欢迎你，欢迎你，真的，我欢迎你撞我，我欢迎你撞我，努努，撞这两发 Q 把他干掉，你看队友爽拆无压力，我一个人卡在这里，你看啊，他要死了，闪了，裂开，金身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什么叫做操作 ？This is 操作。哎、欸，你真的蛮孤儿的、欸，哦，真的不是我在讲哈、哦，他真的蛮送的哈、哦，一发，两发，一发，两发，一发金身，哎、欸、晕我，哎、欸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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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晕我，哇 ，Jacky， 16杀，卡尔瑟斯。你刚身上还有2000块啊！如果刚那2000块换成大棒，肯定5连杀，差一个大棒的伤害。